将军澳日昌城嘅海欣庄园录得咗第一单成交，而且系出血咁样去涉阳，因为个业主就买咗一间一房单位，喺2021年嘅买入价系667万，到佢卖出价咧系卖咗410万，蚀咗257万，好夸张。买入嘅尺价讲紧系23000，佢卖出嘅尺价系14000，少咗9000蚊一尺。你想下一个钉子的单位可以蚀成250几万，所以买楼投资真的要好看个买入价。其实在同一个区域为什么会用23000去买，因为他买那刻其实没有想过这个问题，其实就真的很冲动。你23000你接完货之后你想着可以买多少钱呢？买一件货之前你想一下你 target 的水位是多少，这件事只要做少少功夫都是有数得计的。在日昌城这个地方，我买入价23000，我买出价希望30000，做不做到？做不到，想想都不可能。买入价18000，我想升回去23000，有机会的。现时现在的尺价就跌落去14000，咁定4000真系几抵买，18000出货合理嘅啫。或者买租售比较高的地方咯，即系个楼市气氛唔好，你可以卖为租先咯。现时嘅香港宏观咗啦，经济恒常咗，其实整体嘅气氛好咗嘅，所以个租金咪升咗嘅。而家个市唔好，咪先租住俾人先咯。隔多一两年或者会用翻咧。当然真系咁急住用钱，又一定要卖嘅话，咪卖咯。每个人选择唔同嘅，今日嘅分享就咁多。买嘢真系要小心啲，我洗嘢先，拜拜。